昨天晚上参加同学会，发现男生都比从前肥，看见同桌小丽还像从前一样美，我就跟她多喝了几杯。她说离婚一个人很累，我就问她孩子归了谁，一句话我惹出来了她那伤心泪，喝到半夜他已经喝醉，我又是拽来又是背，然后我就送他把家回，铺好床盖好被，我要把家回，他拽着我的手不让回，让我留下喝酒把他